看迷你世界中的虚空幻影，他的身上散发着火焰，并且当他血量到达十分之一以后，他就会立马躺在地上耍起赖皮，然后说一句暂且撤退，就灰溜溜的跑掉了，我们就找不到他了。其实在迷你世界中隐藏着一种邪恶的办法，可以直接将虚空幻影干掉，让他连话都说不出来，你们知道吗？如果你在迷你世界中也在火山见过虚空幻影，那么请点一个赞。根据我和学姐的研究，我们发现在迷你世界中击杀其他 boss， 比如说羽蛇神，小伙伴们先记好，我的星星只有零颗，现在我打羽蛇神他也会还手。哎呦我去，关注扣666，明天没有家庭作业，小伙伴们等什么，赶紧关注扣666呀。并且这个时候我使用手枪把羽蛇神直接干掉了，这个时候我的星星变成了33颗，比起之前的零颗多了33颗星星。但是虚空幻影它就非常的奇怪，当我们人类把它打得倒在地上以后，它假死，我是30颗星星，没有错吧？当它假死以后，它跑掉了，说了暂且撤退以后，我的星星依旧是30颗，我们人类并没有消灭它。那么在迷你世界中，如何才能把虚空幻影击杀掉，并且让它连话都说不出来？我和学姐发现，这种邪恶的方法就是把虚空幻影直接推下虚空。这个时候我是0颗星星，现在它掉入虚空了，没有错吧？瞬间它就被杀死了，我的星星变成了50颗。所以说在迷你世界中，想要把虚空幻影完全击杀掉，就必须把它推下虚空。小伙伴们，你们知道了吗？